Hello， 大家好，我是贝塔。那今天呢，我们要来看到《虫族之心》的界面介绍了。那哦，我真的很期待。这一次的改版呢，非常非常的有意思。那我们现在这边就是登入画面了。那旁边可以看到，左边是有这个可以选地区，可是开始卖之后应该是没有了，我不确定哦。那有选项，那选项等一下再来介绍一下。好，那有 account， 好，这个奥斯卡要说下去了。好，拍谁？好，按这个呢，它会说到你的网页上了。好，那哦，还有那个我们的地图编辑器，那我就直接登录了。我们不废话了，来看一下，《星海争霸二》呢这个《虫族之心》封测的新的界面。好，我们在登录之中，那可以看到登录很快哦。那一登进来呢，直接跟《自由之翼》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哇，我们的女王凯莉根是直接站在中间的。好，非常的有意思哦，而且你如果放着不动的话呢，它会做一些特别的动作，大家等一下应该会看到。那右边这边是新闻哦，那新闻这边摆的很大 can 哦，这其实还不错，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有什么最新的动态啊状态这样子。好啦，你看它有玩一些球哦什么的，还不错。好，那我们介绍一下，在最右下角这里呢是就是 menu， 好，选项哦。那选项的部分有个特别地方就是，我们到选项的这个游戏设定里面呢，你可以选择你的 menu， 可以是这个虫族或者是人类。那譬如说我选人类的话，界面就变成这样了，就很干净。其实有些人也会喜欢这样子，就是很干净的一个界面。那你进来就可以直接打天梯，然后就你知道，就是另外一种很干净的感觉哦，我觉得也很不错。那但是身为虫族玩家，我当时选虫族啦。那 OB 模式也可以改哦，就是你的 UI 的部分，就是界面的部分可以改掉，应该是可以改不同种族，只是目前还没有开放而已。我觉得这个也很不错。好，那我改回来。那第二个呢，这边是频道，这个就不多讲了，跟之前一样。第三个呢，这个是新东西咯，就是我们可以自己开创一个新的呢这个中队啦，中队。那譬如说我按 create。然后呢，我就可以，譬如说我的中队是什么啊，然后名字啊，我们已经有 rush 了，所以譬如说我用一个rush， 好，我叫一个 beta clan 好了。好， tag 是什么？好，好，他没有讲啊，那我就不管，没关系， tag 就都可以。好，111好了，好，520好了，520。哦，好好，所以现在已经有3600个玩家已经开了那个我们的这个，所以呢现在没办法开这个，应该之后会放宽啦。好，那总之呢，譬如说我频道我点两下就可以来到这个频道的界面哦。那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不要挡住凯莉根。好，最右边呢，这边是members，这里有说你可以把不同的人呢都加到这一个你的中队或者是你的战队里面，那你的名字前面就会挂一个你的战队名称哦。那我们这边也有战队名称跟战队的详细介绍哦。tag 就是这个啦，应该是这个，就是tag 应该是前面的 rush， 那譬如说后面的可能是战队的全名，譬如说我们如果不是全名不是像前面的 rush 的话，可能是譬如说 mym 啊，那然后你就是它后面是很长的一串原名这样。好，所以这个是这个部分。那 info 可以看到 info 呢就是资讯介绍，然后可以发布新闻哦。那应该是有权利的人 create new item 哦，有哦。譬如说，好，好，这样子，好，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标题跟一个内容，还不错，还不错。我在想这个内容可不可以很长哦，我来给他打一个哦，可以耶。好好，就可以像这样子哦。那标题怎么不见？好，没关系哦，这可以大概像这样，所以发布新闻这样还不错。那旁边是应该会有卷轴。好，那第一个就是很明显的就是聊天室。好，聊天室，好，这是这个部分。那我们这个部分最后再介绍，我们来看到左边哦，虫族之心的 logo。 然后呢，我们第一个是campaign， 那但是呢封测没办法，就是任务啦，任务剧情。好，第二个呢就是天梯，我们点一下。好，那天梯进来之后呢，有三种，一种是对电脑，
那应该不算，这应该不算天梯啦 ，matchmaking 应该算是说就是要对战，好，要对战。那第一个是对电脑，第二个呢是可以不计排名的、不计天梯名的一个搜寻，你也可以搜寻到跟自己差不多 level 的人哦，然后来做一个对战，但是不会说被天梯排行，这样就 OK 的。大家可以拿这个来练习不同种族，我觉得是很不错的。好，那第三个呢，就是 ranked， 就是要排名的、哦，所以你打这个的话呢，你右边就会有你这一季的一个排行。那我现在是还没打，我等一下再打打看好了。好，就是大概是这样。那可以选可以变图啊，三张图最多，跟之前一样。那 Teams Chat。好，这边有一个公开的一个频道可以进来呢，找人哦。譬如说你现在想要找那个找战，就是找人来一起打223344，就可以进来这边。好，它有一个公开频道。好，回上一页，那再来是这个自定游戏。啊，自定游戏其实我就不多介绍了，就是界面还蛮明显的，可以直接找游戏直接进去。那也是有一对一的、哦，也是有一对一的。我们看一下。对啊，也是有一对一的，也是有别种的、哦，像这个什么单位测试的、哦，这边单位测试的。好，好，这边就差不多是这样，还 OK 哦。那右下角有一个 Play Offline 呢，就是你可以不要玩线上，可以可能单机玩的这样。好，好，再来是重播档。好，这个应该也是界面很明显啊，很清楚。OK 哦，那。我这边之前抓了一堆 Wira 的，其实有空可以看一下。好，不过版本不一样了，可能也看不了了。好，那这边的界面就跟之前差不多，就是你可以选一些不同类别的一个重播档。好，回上页。那再来呢，我想介绍的就是呢最左下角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个头像哦，然后旁边有个零，有没有？这个零呢是一个新的东西哦，就是呢它会给你在你的这个你的账号上面呢有一个等级，那你的等级是你打天梯打越多，它就会升越多。那每个人打天梯的数量不一定嘛。譬如说我到这边 General Chat 好了，这里的人我都不认识。那大家可以看到，有些人的头像呢是三等啊，有些是22等，有没有12等了？有没有？那其实哦，它不只是这个什么，就是你的阶级哦，那旁边还有一圈的这个。算是很漂亮的一个东西，那就是一个装饰啦。好，那还不错。那我点进去之后，点一下我的头像。那这边呢是有你的所有的资讯啊介绍。那好，这个就是跟之前一样。好，然后这边有你的之前打的一个历史记录。然后天梯，好，天梯这边有一个最新的东西，我最喜欢的就是呢这个数据，其他的东西都差不多，就是。目前的天梯啊，之前的天梯，上一季天梯，然后前200名这个宗师的玩家有哪些？这些都差不多朋友的。好哦，对，这边可以看到朋友，这个也是好像蛮新的，就是你点一下进来呢，你的所有的朋友的排行大概在哪里？哪些人在什么阶级都会排得很清楚。好，那我按一下这个数据这边哦，就是它会统计呢你。不同的种族，譬如说我今天用虫族，我今天用神族，然后我打虫族，打人类，打神族，打了多少场，那赢了跟输的这个数字呢，全部都会写得很清楚哦，可以让大家来看到。那之后这边应该也会有223344啦，好，还有不同的技哦，好，那还有重新跟自由之翼可以选，我觉得这个表很不错。那之前魔兽三好像就有了，但是好像没有这么清楚。那终于呢，在重新这边就有了。好，那第二个呢是 Map Report， 就是在地图上面的不同的天梯的地图。那你玩的我们玩的游戏数目有多少？那赢跟输，还有这个几率哦，就是你的胜率，很不错。好，大概是这样哦。那我来随便点一个人好了，像譬如说这边有个22的，我不认识他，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这个数据。好，他现在可能是好天梯呢，打了35场，那赢了16场。好，然后他目前的虫族这个神族的等级是20。那我看这个20等跟我的哦有长得一样。好，我以为图片会不一样，我记得好像图片会不一样啦，但是可能不是那个图，可能是别的图。那我们再看一下。好，我发现他跑的
这个速度很快哦，就是切换之间哦，我觉得重组之心，之前目前的这个自由之翼，就是你在点人点东西的时候，他跑的时候有点会有点在那边转圈圈。目前感觉重新是跑得蛮快的啦。好，那我们看一下 later。好 ，statistics。好，这边可以看到，譬如说这一位玩家，好玩神族哦，那打了31场，譬如说对上人类呢是14场，那6胜8败 ，43% 的一个胜率。那对上神族的话，他的胜率比较高。好，我们看一下地图。好，地图最高的这个胜率的地图就是他的这个破晓。好，可以看到，那第二个呢是 Star Station。好，这是重新的新地图。好，就是可以这样哦，你可以去观察一下别人的这个状况，还不错，我觉得还不错。好啊，那这边有写了，他是现在是第26阶级哦。那我不知道是不是这张图会变啦，就是你不同阶级的时候，它会有不同的图，可能是吧。我看一下有没有别的神族。偷看一下，哎，一样啊，长一样。好。好，这个三个种族都有玩的哦。哦，这边这感觉是虫族为主，所以就是虫族的这种背景是吗？其实我也不了。好，哎，啊，这边怎么没有东西？一胜一败，哎，奇怪，这个为什么就这个玩的游戏的数量就很多，可是它的这个 race report 这边资讯有点不对哦，就一胜一败而已。好，这个不，只有一胜而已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有点问题。好，不知道为什么啦。好，那也有可能是 bug， 因为这个还在封测，那他玩的是 random 这样。好，这都是一些随便的路人啊。好，那就这样啦，那我们的这个界面呢，介绍大概是这样哦。看还有没有什么要讲的。好，就是可能会有多一些新东西，那但是差不多是这样。那在热键的部分有一个新的东西，我觉得很有意思的，就是有一个功能是可以选全部的单位，全部的 army 在哪边 ？Unit Management。哦，对，这边 Select Army 这个东西可以把你地图上所有只要是有攻击性的单位全部都选起来，那包括后虫哦，那只要是譬如说工兵可能他就不会选，但是其他的什么飞螳王虫啊，哎，王虫可能也不会，但是只要是 army， 只要是军队呢，他都会选起来。所以你散兵之后，或者是你有些东西你可能找不到的时候，你可以按这个东西来确认一下，就你可以点一下，然后看看到底有没有兵在别的地方，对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新的一个热键啊，我觉得可能会蛮好用的，可能会蛮好用，尤其是对虫族啊。好，那大概是这样，我们界面呢大概是介绍到这里哦。那之后我如果有玩一些游戏的话呢，再跟大家分享就是数据的部分。那先这样啦，那我是贝塔，那记得呢到我的 Facebook 呢来就是 follow 一下啦，那我们的这个 YouTube 的频道也可以 follow 一下，记得要订阅一下。那我们就这样，那谢谢大家的收看啦，我是贝塔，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